真是辛苦我们太子爷了，陪我吃馒头吃咸菜。以后这种日子还多着呢，我得慢慢适应。你以后可要陪我做山贼了，想好了吗？当然想好了。你会洗衣服吗？不会。你会做饭吗？也不会。但是我可以学。傻瓜，这些事情以后都交给我。